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视频。观看了这么久的海贼王，相信各位小伙伴们都知道，每一位海贼都想成为海上皇帝，成为海上皇帝也是每一位海贼的最终梦想。但是纵观海贼王多年的发展史，目前为止也只有四位海盗成为过海上皇帝，主角路飞就因战胜强敌被海军称为第五个海上皇帝，这也导致路飞的悬赏超过了15亿元。虽然路飞的实力在这几年里提升很快，但是他的实力远远达不到四皇的级别，甚至连击败卡二时都非常勉强。而海军自然是清楚路飞此刻的战力，毕竟就算路飞提升实力再快，也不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就拥有了四皇级别的战力。那为何海军还要把路飞称为是海上第五皇呢？其实海军之所以这么做，完全是有三个原因。第一个原因就是想要刺激其他海贼团攻击草帽海贼团，只要击败了路飞，他们不光能获得15亿的悬赏，还能得到海上第五皇的称号。第二点就是给草帽海贼团制造大麻烦了，这个名头看似威风，但实际上却给草帽海贼团拉了很多仇恨。因为海上皇帝代表着海贼团至高无上的荣誉，而路飞比起很多海贼来说都还只是小角色，这容易引起海贼团之间的相互比拼，最终导致海贼们的实力下降。第三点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借刀杀人。众所周知，黑胡子十分讨厌路飞，只要黑胡子知道路飞的赏金高达15亿元之多，一定会不顾一切去剿灭路飞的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